我们3对3的游戏。来，自杀了啦！待会呢，只要没办法动，就要把你的车子拿起来，而且呢，拿起来之后不可以再放下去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这个是看，如果你们不能动，就算淘汰了，好不好？就生存的机会只有一次。来，我们1分对吧？数到3我们就打开，看谁是最后的生存者，好不好？正式的比赛哦。来，数到3，1、2、3，开始。好，现在手离开积木，手离开积木，手不能碰，手不能碰，然后手离开箱子，手离开箱子，不要碰箱子，手离开箱子。然后这台是谁的？哎，还可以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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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谁的轮子掉了？好，那台是谁的？来，那台是。红色，而且也有备胎。它上面没有。我大乱斗哎！哎，还在转哦，那台已经倒了。好像手电筒后面还在转呢，还在转。来，先把那台拿起来了，折叠跟拿起来。这才是我的，前面的那一台轮子掉是谁的？好，轮子我把它捡出来哈。我的，有料，没关系。这台可以动，没关系。然后那台还算是可以动。不用淘汰。来，这个是谁的轮子啊？不是我的。谁的轮子掉啦？没有掉了。来，是冰淇的，对不对？来这里，我们把它装进。我就一直待在这边。哎呦，拜托！要撞我啊！不是我在打那边。打东西啦！有人可以把我那一台。好，来，现在呢进行到更刺激的，来，他老是动而已。啊！场地内缩。Oh my god！妹妹箱子不要动到，箱子不要动到，来借过一下哈。空啊！1乘1。我还待在这里，我还活着哎！我一定会活着，我还要活！加油！加油！我的手机机器人！加油！手机机器人！送他！加油！手机机器人！送他！啊！加油！我真的是加油！电子车！哎，不要欺负自己的队友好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又不能动。手不要碰箱子，手不要碰箱子。这个就好了，我只在这里转圈圈。好，那台已经碰不到地面，那台请拿起来。那一台，请拿起来，不是放进去。来。老师，还有那一台都。好，那台有点碰到地面了。哎，拿起来，拿起来，先拿起来。所以我们这一次。